好的，接下来我们来学习一下我们的这个 3D 材质吸管工具。在吸取 3D 时，我们首先要制作一个 3D 图像。首先执行图层新建背景图层命令，对图层进行解锁，点击确定。解锁以后呢，我们首先执行 3D 从所选图层新建 3D 图出命令，它会跳转到我们的属性栏以及 3D 这个界面。在这里的话呢，我们执行 Ctrl 加 T 自由变换，按点转换以后呢，将图像进行缩小，放在中间位置。回车，我们再次选择工具对它进行移动，再回到图层面板，双击打开我们的这个 3D 图层，会单独打开一个图像，将原来图像进行关闭。大家就发现，在我们对这个图像进行打开时，它有纹理，还有这个还有我们的。所谓的接受图层零突出材质，这里的话呢，材质方面来讲，它极少数。那么我们首先要制作一个材质，对它进行旋转，放大和缩小啊。大家要注意，对图像单独旋转时，一定要注意，做出的这个图像呢，我们必须做成一个 3D 的。我们还是做一个字体算了啊，Ctrl 加 N 新建图像，然后呢选择 T 横排文字工具，打出文字，点击一下 U 啊，不好看，M 我们打一个 M 啊，然后呢选择字体，我们的字体将字母呢稍微变粗一点啊，字体改变以后呢。字就不一样了。执行文字图层，突出为 3D 来执行选项。对 3D 图像呢进行旋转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它是一个三维图像。此时，我们来双击前膨胀材质，添加一个材质。它是前面的这一块的材质啊，我们添加成这种吧。这种不好看。红墙，红砖墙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的前斜面就是这个斜面的材质。前斜面的话很小，就一点点看不清楚啊。这个，哎呀，点错了，前斜面的材质，突出的材质，黑色部分，更换一个，就是这方面的哈。那么我们做好了以后呢，首先我们要理解 3D 材质吸管工具是主要对 3D 材质进行吸取的，在这里的话呢，有材质的一些范围。我们如果执行 3D 材质吸管工具，大家注意看，在这里呢，它有很多可以载入的原始的一些材质选区。如果我们对它进行吸取，大家看前面和后面吸取时，在吸取材质时，一定要注意，在材质当中就可以看到我们的很多材质了。3D 材质吸管工具对它的图像材质进行吸取。好，移动一下位置，随便的旋转一下。选择环境，好的，再选择我们的吸管，对图像进行吸取。好，吸取这里材质以后，从这里看到这个吸取已经材质已经被我们吸取好了啊，已经被我们吸取好了。那么我们可以载入这个所选材质，载入。如果说针对它的这个前膨胀材质的话，我们载入这个材质，大家会看到啊，我们点击它，在这里调整。载入材质时，在这里图像来讲，它已经被载入材质。我们选择移动工具来进行移动一下图像，恢复到环境场景来进行拖拽。那么主要一个目的啊，它还是对我们的图像进行吸取，就是吸取材质。如果吸黄色部分就是黄的，吸蓝色部分呢，它就变为蓝的，看到没有？目标材质现在来讲是没有啊，现在没有目标材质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要理解。材质吸取了 3D 材质以后，一般来说我们会使用，这个 3D 的材质脱放工具来脱放 3D 材质。如果材质有了以后，大家看，我们把它定在这里，选择这个材质，点击，它会把前面会变成这个材质，非常简单。我们只要有材质了哈，去做 3D 图像的话，大家说你可以做出好看的东西吗？绝对没有问题啊，对不对？如果把它这里也把它涂抹出来，大家看，前后相加，回到环境以后。它这个图像像什么？它是立体的，对不对？它是立体的。那么一般来说，吸取材质的目的是对当前图像进行吸取，然后呢，可以载入当前的，就是说可以载入我们当前所吸取的材质。
这个工具呢并不是很难，所以呢大家只要能了解一下就可以了。